大家好，我是黄培硕。大盘呢，今天呢本来跌了310点哦，最低，后来拉上还涨60几点哦，这样一来回呢，拉了大概370点上来哈，拉了370点上来。那你看哦，突破这370点呢，在这个 K 棒上面其实小小一根呢、哈。小小一根哦，不像之前哇，那超过200-300点，那整个很大一根，有没有？表示呢，其实近期行情是非常非常的大哦，2万多点的。好，那我说这个地方，我们主张从1929/1 上来是一个第五波的脉动，好，那最高来到23406，那接下来大盘怎么观察啦？好，那么这个是第五波，从1929/1上来哈，第五波。那我说这个有一个小转折哈，这个我们讲坦白话是比较模棱两可。我今天把这两个图都带来，就是说这个转折，如果你也考虑进来的话，也把它纳入考量的话，那这个地方有一个小转折，1、2、3、4、5，那可能这个就是5之5了。好，当然这个5之5也有机会扩延，也就是说第五波本身这个5之5这一段从217上来推一段，然后拉回再推上去一个扩延5小波啦。对，好，那最基本的这个是目前看来，这个都是最基本的波形哦，都还没有考虑扩延的情况。好，就算说它真的一个五波拉回，那你初次的拉回，我们是跟你强调说，还是都是个股表现的阶段，有没有哈？你再怎么拉回，你一样，因为现阶段它暂时还没有那个崩跌的一个盘势结构发展。你等到说做一个头之后，改天如果出现有某一个脉动的一个小西坡或是大西坡，才会有可能有那一种的结构。那个地方呢，无论如何是肯定要避开。个股也一样都要避开哦，因为大概覆巢之下无完卵。可是现阶段还没有到那个阶段呐。还没到阶段，好，那我们是讲这个是最差的、最不乐观的波形，就它已经1、2、3、4小波，好，那可是最差的波形还有机会说，这5之5本身又扩延呢，对不对？或是5之3扩延，变5之3之1、2、3，你懂是吗？好，昨天跟你谈到说，其实它本身哈，它就是它自己上升的轨道，其实都还最小的脉动也都还没有跌破啦，何况哈，我说一样，同样今天哈，6月25号，对不对？这个从1929上来，一个第五波，这个我们定掉。我说这个转折，你如果不看的话，其实它这个地方1929上来，它是很类似，像是类似一个脉动啊，有没有？好像是一组脉动，因为我说这个转折真的是比较模棱两可。那如果说这是一组脉动，那就5之1啊，那这拉回5之2，那这个上来肯定5之3嘛，你这拉回来还是要早买一点啊。好，那我说1、4不会重叠嘛，你拉回来1、2、3，拉回来4还有5嘛。对不对？那我说你如果判断说14不重叠，今天打到22503了，这个是21937，这还离太远。好，今天打下去还离比较近，昨天那还离太远。我说如果以这样子来判别，其实会比较速度会稍微慢了一点点。那应该是以它本身的一个结构，就是说它整个轨道来判别。那不管怎样，我说这个当然是 OK， 你就拉回去找买点没有问题哦。那这个地方你第一次拉回一样，你除非说拉到这个地方，如果说那1、2、3、4、5波你拉到这个地方是止跌，当然你在这个地方闭着眼睛要买，它往上反弹，先做一个有没有区间震荡嘛？那可是来到这个地方一样哦，它细微的脉动，你一往下打下去以后，你初次下来你还是要注意它的买点呐、还是要注意它的买点。好，那。其实也是这样啦，那个股呢也是哈，包括个股，我说它其实这个阶段就是怎么样，完完全是个股表现。那可是的哈，美股的部分哦，同美股的部分前天有跟你追踪有没有？纳斯达部分这6月20，其实上礼拜有讲的，好，6月20是礼拜四啊，礼拜四晚上美股嘛，所以我隔天印就是，这虽然是6月20的图，其实是6月21号印的，上礼拜五，我说这条线我本来没，我说第五波我们继续扩，你看里面有个小的1、2、3、4、5波，好，那你看今天昨天的纳斯达又往下拉了，已经又来重叠这一区，最后一个往上起涨的那个区域，所以这样的架构其实扩延的机会比较没有那么高。那也就是说，所以我直接把这个线画出去，也就是说它还有机会是一个1、2、3、4、5波，先进入一个震荡整理，还是一样哦。你1、2、3、4、5波一旦完成完整结构，是有机会暂时见高点，可是你说马上这样尖头反转下来，可能性不高。以现在盘势结构，就是说它先区间震荡。那区间震荡，你就要有所意识到，就是说很多个股了哈，就说以的比较高位接的，你就其实尽量要避开，尽量避开。好，那这是纳斯达哈，不过费半的话稍微更明显一点点哈，不过费半这条线本来这些，我说这边有一个小转折，如果它有机会扩延的话，它拉回来要马上过，它昨天又重挫，这昨天这一根更大坑，
好，昨天的一个费半的更大根啊，费半它跟台股联动就比较大，所以反应嘛，今天一大早开很低嘛，好，有没有？好，那这一组大概就大概不会扩延，那就变成这样。我说我把这条线画出去，也就是说它是一个大概一二三四五破，那一样，大概会这个区间呢，很有机会就进入一个震荡整理，进入一个震荡整理。好，那美股的部分反而以现阶段的台股呢，相对美股哈、哦、短线的部分，相对台股是稍微还稍微强势一点点哦。好，这个结构，美股这个结构是稍微明显一点点，因为美股的话，其实之前就是有回答在涨。那虽然说它权重很重，可是相对台积电跟台股的一个比例，当然就没有那么高嘛。好，我说台积电针对台股的一个那个占的权重的比例，那全世界就独一无二了，没有人那么像它那种比例那么，就有比较特殊的现象啊。那造成指数比较失真，有没有？好，那台股的台积电，可是你美股的辉达一直不够，辉达最近有时候开始往下拉回。好不好？所以现阶段短线的部分呢，台股反而还比美股稍微指数的部分呢，稍微还偏强一点点，偏强。好，那一样啊，我们就先论线哦，就本身台股的结构，就是说你比较差的，就是这个结构五波走完都还无所谓。好，你初次这个下来，第一个这个是来到，如果来到这一区是小 A 波，其实它如果来到这一区，就也大概定调，就是说不是这个结构，好，不是这个结构。好，所以来到这个地方。它其实大概得拉回 0.4 而已啦，还有空间，好、哦，还有空间，然后0.618的位置停住的地方呢，那个才是比较关键，好、哦，比较关键，好、哦，那我说最差的，就算说它真的一路来到这个地方，你这个地方还是这样，还是会往上先做反弹的架构，好，因为毕竟它第一次回来，那只是一个小 A 波，好、哦，所以说我说还有很长一段时间，然后先不要杞人忧天，还有很长一段时间呢，怎么样，就是个股表现的阶段。那可是还是一样，在这段期间，你要利用这段期间，你的操作策略是怎么样？真的很多高基期的高位阶的个股呢，尽量避开。然后手中如果有一些持股真的比较不容易动的，真的还是要积极换股操作。那坚持一个就是说持股你更精简呢，更精选比较好。好，要精简精选。好，这样会更好了哈。这样的操作策略，好，这是以来针对目前的一个盘势结构。好，你不要说，哎呦，大盘今天这样哇拉回很，这整个还有一根对不对？一个引线上来好像拉很高，是没有错，短线。可是这个还不排除它就是还是在震荡而已啦，还是在震荡而已哦。好，这是大盘的一个部分。好，那重点就是个股啦。我说我们个股的话，其实最近这几天哦，一直有在积极调节，那持股让它整个状况呢达到最佳状态。好，个股呢，它比较有长线结构的，我说低基期的还不够，还能够有潜力股的。好，当然我们就续报。好，因为我们的个股都在还在相对很低基期，对不对？那有的比较强势的，比如说光阳科，我们一样还是可以续报。好，还是可以续报。对，那持股呢，要选一档股票进去呢，我们会更加的一个慎选，好，更加慎选来应付现在目前的一个盘势结构。因为这个结构的话，虽然说啊，老师他说下来台子上一样哈，这样的结构只要一旦进入整理哈，那个股表现差异就会相当的大，就会相当的大。而且毕竟你现在是两万多点，很多股票其实都已经跑到高基期来了，不容易再筛选。那低基期的个股，我说低基期没有用。低基期你要找到低基期还要一个重点哦，如果你找到低基期的没有用哦，你低基期的股票我说一大堆，动都不动，十档有九档不会动，要低基期的潜力股才是我们目前的一个首选。好，你不要把资金分散。好，因为你现在这个盘势结构呢稍微有变化，你持股太多的话其实不容易应对进退。好，每一档都要把它盯住。好，每档都要把它盯住。好，先做一个工商服务了哈。来，等会我们这个节目哈，等会我们这个节目现在今天6月25号，我们到这个时段到7月底，好，7月底，好，因为这个也是过渡性的节目哈，到7月底。那8月1号开始呢，我们这个旗鼓站这个节目呢，我们一样还是会移到原来的这个 To B， 好，这个做 Live 的直播。那这 Live 的直播呢，我们是之前就是两点，好，两点开始 Live 的直播。那这个直播呢，其实我这时间我就会讲，因为这次节目大概时间有限哦，都讲就20几分钟而已。好，这个如果是在网络直播的，我会讲比较久。好，因为有时候准备很多资料都讲不完。好，这个网络的节目的话，好 ，live 直播的，好，包括这也是都 live 直播的，而且是即问即答，好，你可以
同时及时在聊天室里面呢问问题，没有问题哦，个股啦、大盘有什么任何问题呢，我即问即答。好，每天的两点，好，礼拜一到礼拜五每天两点开始，好，直播开始，好，这都很准时哈。那你八一要开始的话，你这个就你要看我节目喽。如果你喜欢我的观众朋友哦，想要听我们的解析的，针对大盘、针对个股的解析，你务必要订阅我的频道。好，你把这个扫描。好，把这扫描，然后呢按订阅就可以了哈。我说我的频道，其实我目前的每天节目也都会上传呐，或者说甚至我们里面有一些技术分析哦，包括这一本的，我录了很多影片，技术分析的教学影片，你也都可以免费进去看。好，你只要订阅我的频道，好，那怎么订阅你就把它扫描按订阅就可以了。好，把它扫描按订阅就可以。那八月一号开始呢，我们节目就会整个就移到这个地方来。好，一样每天的一个解盘节目，好，每天的解盘节目，好，欢迎您的订阅，好，订阅我的频道。那画面下方啦，这边，画面下方也是那个，也就您那个就是这个啦，好，那个扫描这个就是这个 QR code， 好，画面下方，好，画面下方，那你把它。扫描按订阅就可以了。那另外这边是我们 LINE 粉丝团的一个 QR code， 好，也欢迎你扫描呢加入。好，我们每天都会把一些个股跟大盘的解析呢，也都上传在 PO 在上面，好，跟大家做分享。好，记得好，八月一号开始，好，对不？八月一号开始，好，两点，好，一样准时两点的一个 LINE 直播的一个网络节目，好，好，一样每天都是解盘节目。好了，那我们来看个股的部分了，好，对不？个股的部分呢，一样，我说像这个光啊，费半，这个我们都刚刚谈过了哈。来，光恒科，我说光恒科到今天还是很强势啊，他说1782的光恒科有没有？好，现在还是这个还是相对强啊，还是相对强。好，当然最近很多网友说，哎，这股票看到哪里看到哪里，不用想那么，我们就先论线来看，目前这个推动其实是还不错的。那我说它从这个地方42.5上来，它是一个第三波的一个结构，第三波就是一个小主升段，括号的三。好，那这个大概就是三之一。那拉回来三次，那现在大概就是正在走三次三呐。好，我说这档股票，我们全市场大概我们做的是大概最漂亮，100分呐。好，这个地方不会有人讲，这个地方啊，这个全市场大概只有我在讲，1782光恒科。我说这个叫低基期的，然后潜力股嘛，有没有上来？这边推了小五段，那我这边5月30高出拉回来，6月5号再买475，现在直接上来70.1。好，那个分段操作那真的是100分呐。这个地方嘛，5月6号买第一次。这个地方42.6那一天，42.6那一天呐、回撤刺激市场有没有？好，那这一点已经他表态了，不，他已经表态了，一拉回来转二，那我坐上这个三，三就是小主升段嘛，有没有？好，5月6号那个，我说你就买都不用跟人家抢，大概买在42.8，整天也没有动，好，整天也没有动，没有动呢，后来一路就从这边42.8涨到52.3，我还获利高出一次，5月30，为什么？因为到52.3那一天呢，就是这一天嘛。52.3，它就是从42.5嘛，1、2、3、4、5波嘛，细微波退了五小波，高出一次拉回，这个地方叫回撤刺激上的买点。这我常讲哦，节目中常讲，这一区，有吗？那我再买6月5号，6月5号再买，买得很漂亮，也是一样47.5，你这慢慢买都不用跟人家抢。好，我说我们给你的都是最真实的绩效，你看得到、吃得到、做得到的，好，绝对都可以从容成交的。充能成交呢，然后怎么样？然后赚大钱，有没有？这六号，后来开始就飙了嘛，6月21飙了66.2嘛，昨天到70.1嘛，昨天嘛到70.1嘛，今天又一样开低还走高上来，一样收红盘了，差不多做在高档震荡。那我说这70%是扎扎实实的、你自己去算了哈，42.8买这边高出52.3那一天5月30高出一次拉回47.5，6月5号。6月5号又买，这个你自己看这个买点漂亮，100分，然后上来，最高昨天70.1啊，1782的光恒科，扎扎实实70%，扎扎实实70%，现在全市场都在讲1782的光恒科，所以你看到、它今天开低下来一样又拉上去红盘，又有吗？全市场都在讲这一档股票1782的光恒科，这就是我说的，每次都是什么呀？锦上添花，在这个地方都不会有人告诉你。这个地方啊，不过这个地方我们这样子一直这样布局，然后一路上来，然后拉回这边，这个也都不会有人注意。我们这边20几%赚起来，也不会有人理他。然后拉回这一天，6月5号又买47.5，然后又上来。到了这一两三天啦、整个市场才热起来了，这一档个股啦，相信大家应该有目共睹啊。这档个股呢，这一两天才热起来，对不对？那我说你看了、我们都买在那，就是布局，那是标标准准的布局啊。一般老师带你绝对是追高，这根应该很多人追。
也有小赚啊，这一根你又追得快还小赚，你追得高的不一定哦。今天就杀下来，搞不好你又杀低了。好，因为今天早盘很恐慌啊，这一个下来，你搞不好就坐在这个这一区上半区，你今天杀下来就认赔杀，然后这又杀你就又吓到了，又出场了，又被洗出场了。布局布的好，你自然呢，我说比较容易赚到一个波段，而且是扎扎实实，而且看盘是相当的轻松的，对不对？那你要有那个能耐在这个地方，他说你在这个地方你要有能耐看到它会涨上来，然后知道说压回还是要再站买方，它会这样一个小主升段，这等于是三之三嘛，这三之一嘛，这都如同我们当初进场的时候跟你规划的，我就是从42.5开始上来要做它一个什么挂号的三，就是主升段嘛，这一段嘛。对不对？那这是三之一嘛，拉回三之二，那这是三之三嘛，整个结构运行都在我们的掌握当中啊，大获全胜，好、哦，都大获全胜，对不对？好、哦，这是1785的光阳科。好，那你雍智科，我说这地方推出去是一个推升啊，390开始推上去，不对，它这个时候我们买在大概340左右，我们买在大概340左右，340哦，这个390那天涨6%多。然后昨天呢？昨天大盘重挫400多点，它还攻到快涨停，9%多。昨天大盘跌400多点，然后昨天大盘跌400多点，它还攻到涨停。啊，昨天也是啊，昨天光阳科大盘跌400多点，它还攻到创高70.1。昨天呢？就昨天。我说选股很重要，选股很重要嘛。对，那今天好，今天本来盘很弱，它一样哦，还冲到414哦。那这股票我们就选择把它高出。获利放在口袋了，把它获利放口袋了，好、哦，6683的一个雍智科了，有没有？好、哦，这个架构，有吧？从这个地方出去就买了，有没有？那一路上来到今天，今天414还在创高，好、哦，那我们就选择先把它获利落袋，把它获利落袋，好、哦，毕竟我说现在大盘这个地方，我们尽量的持股精简，好、哦，尽量持股精简精选，当然我们口袋还有很多名单，好、哦，有的位阶还比较低的，那我说位阶比较低，你要等它启动。懂意思吗？好，有时候它还在整理的那个末端，有时候那个整理的末端呢、啊，会时间会拉比较长啊，会拉比较长。好，这个你交给我就好，好交给我就好。好，这个是6683的雍智科技。好，洋华也是，这个你都要告诉你，不要再拉回，想要再低阶了。好，像这种，因为这个出去就是三之五或第五波了哈，那它最高就是到873了，好3622这种有些东西你要懂得把它获利放口袋。3622这个也是怎样平地一声雷，这样突然这样旱地拔葱拉上来，那你要上你高出不高出，这个出去了嘛，这个地方也不会人告诉你，一般洋华追都大概追在这两根啦，会动作的大概都追在这两根啦，有没有？这个地方也不会有人跟你说啊，这个要布局，有没有？好、哦、3622洋华，那你现在这个拉回的话，我是不建议说啊拉回赶快，因为它毕竟这一段出去可能是三之五或是第五波，那你看啊，三之五有那个五就是最后一段，或是第五波那个五也是最后一段，当然第五波有机会扩延，如果三之五就不会扩延，懂意思吗？好、哦、当然你说哎老师这个拉回到00618拉回临界价去，我要拼一次，可不可以？也可以这样做，拉回量说你往上买你停损那个就很低了，我说一般推升拉回不会超过0.75，你自己可以去抓那些点位。好，你要操作要有所本啊，有所本。好，了解是吗？你凭什么做这个？那做这个你就认为说，哎，它有机会第五波可能开始出现扩延。我说如果是三至五波，不太容易扩延。好，因为它已经是止浪的嘛。好，再次一级的浪了嘛，三至五嘛。如果是本身第五波，那比较有机会，那比较有机会一样哈，投保你就按部就班操作哦，你要操作你就按纪律操作，懂意思吗？好、哦、好、哦，然后又拉回啊，老师我拉回到0.618，好，那个就是大概临界了，那你要做 你自己去做，好、哦，懂意思吗？好、哦，这个的话，因为我们的话是可能说暂时了哈，因为你现在大盘是这样的一个架构，那我们的持股会更精简，会更精选。好、哦，所以有些个股你还是要懂得要高出了哈、哦，这个是3622的洋华啊，3622的洋华。实权的话，这个就我说你这个拉回我们会站买方哈，一二第三波，那它拉回完整结构，同样那一天啊，6月19号，从184到13，哎，有一个小1235波，对吧？所以这个地方我说我们逢低去布局哈，买它有机会回撤高，或者是说哎有没有机会推另一段第五波嘛，对不对？好，对150，你买那点点又冲到15，那今天这边震荡4967。老师好像没什么动，可是因为你介入的低，这个都还是在赚钱的。今天在148.5嘛，146收平盘，没什么动，好，没什么动。你相对应这两天，
对不对？昨天跌400多点，今天又重挫300多点，才拉上来。其实你买很多个股是送你两根哦，是几乎是送你两根哦，懂意思吗？好，可是这个我们你拉回的相对低买，你说啊，老师好像感觉没什么，可是是赚钱的哦，是赚钱的哦，你懂意思吗？好啊，这个是不一样的。有时候哎，两根那有时候很恐怖，那一两根下来就是20%嘞，就是20%嘞，那不是开玩笑的。好，他们那不是开玩笑，所以我说你现在这个阶段，你持股要更精简呢。好，不是带着钢盔这样往前乱冲一冲啊，很容易受伤啊，很容易受伤。好，那我说你就跟着我来做这些稳健操作，这些低基期的潜力股啊，这个后面这个三个字更重要。低基期的，我说一大堆，还在加潜力股。好，我应该举一些例子哦。什么叫低基期啊？不是潜力股的。好，明天我把它拿来。对，这稳健操作叫低基期潜力股的。好，你跟上脚步来。好，跟上脚步来。来，这个是实权嘛？哈，来。那你这你看啊，头我这川湖有没有？我们给你那一天是不是就是最低嘛？今天也是啊。好，这个地方有没有？今天是不是也是1240又来测高喽？2059川湖今天又来测高喽。我们给你都在这个地方啦。虽然说不多，可是至少毕竟还是赚100多块啊，还是赚100多块嘛，对不对？你懂意思吗？好，总比有一些哇，这边追高然后被套牢下来，这样两三根送你，好强多了、啊，有没有？今天要平新高了，1240。那我说这个就是它是低基期，而且我们评估它是潜力股，就这么简单。低基期也是潜力股，这个也是啊，这样股票也是啊。我说这里是买点嘛，对不对？那我给你的时候是不是就这一天？他刚好做一个小头肩底嘛，就这里是不是刚好做最低给你嘛？今天也是大涨啊，他们今天也是相对强，也是大涨啊，对不对？好、哦，这个股票也是表现不错啊，好、哦，三叉叉啦，新唐相对低，跌无可跌的嘛，有没有？头发跌无可跌，昨天重挫400多点，大盘它有没有跌？它没跌，还涨哦，还涨啊。那今天续涨，不多，可是一样续涨嘛，一样啊。你买了开始获利就是舒服嘛，就这么简单嘛。我们都买的那个很低啊，都低低的、啊。今天也是涨，哎、欸，132啊，好、哦，4919的新唐嘛，4919的新唐。我说你现阶段的头发操作要更稳健，真的要更稳健哈、哦。好，那我说这个我们节目哈、哦，进到7月底啊哈，7月底。8月1号开始哦，如果你喜欢我的观众，记得务必要订阅我的频道，好，然后以后节目都在 YouTube 的 Live 直播，还可以即问即答，好，每天2点，好，这个欢迎您订阅我频道，我们先休息一下。想了解最新台股走势，股市名师现阶段手中的标股。您想知道的一切都在股动乾坤。定大投顾黄老师，恭喜会员端午资产再创新高，缅怀先祖智慧传承，专业研究智慧分析良知，感恩回馈专案立即拨打02-2781-09092781-0909。诀窍进化才有效。黄老师经研多年波浪理论，首创进化波浪更胜波浪，宛如阿基米德的支点，转动全世界，让您赢在股市的起跑点。咨询专线2781-09092781-0909。定大投顾黄老师，恭喜会员端午资产再创新高，缅怀先祖智慧传承，专业研究智慧分析良知。感恩回馈专案立即拨打02-2781-0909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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定达投顾真心照顾。你迟到了，看见行人行进路口，准备穿越道路时，汽机车应暂停，让行人先行通过哦。哦，很慢呢。行人已进入行穿线范围内，汽机车均应立即暂停，让行人先行通过哦。另外，在没有行穿线的路口，不管同向转弯或直行交叉，遇行人过马路，汽机车一样要停让哦。汽机车行经依法可供行人穿越之交叉路口，未暂停让行人先过，最高可处6000元以下罚款。停让一小步，交安一大步。内政部警政署关心您。
回到节目现场来，我说现在的一个大盘的结构，跟着我来哈，稳健操作这种低基期的潜力股哈，跟上脚步。那我说我们这个电视节目到七月底哈，八月一号开始，好，全部所有解盘节目都移到 To B 来哈，每天的下午两点哈 ，Live 直播还即问即答哈，务必要订阅我的频道，祝大家操盘顺利。本投资公司与所推荐分析之客也有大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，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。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，投资人应独立判断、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。金秀贤，李美芬了，好多，不，松散，我是你老婆，你累了吗？宝利达蛮牛，真够聪慧，会抢，宝利达蛮牛，金包银，空流水，定大投顾黄老师，恭喜会员。三五资产再创新高，缅怀先祖智慧传承，专业研究智慧分析良知，感恩回馈专案立即拨打02-2781-0909，2781-0909。运达投顾成立于民国84年，是一家政府立案合法运作的投资顾问公司，拥有证券及期货双执照，更是国内少数老字号的投顾公司之一。投顾业是一门良心的事业，面对的是高获利与高风险的投资，我们不造神更不成魔，专业智慧经验负责，用最严谨的态度、最严格的标准来决定股票买卖，带领会员稳健的获利更是我们唯一的宗旨。运达投顾真心照顾，02-2781-0909，02-2781-0909。想了解最新台股走势，股市名师现阶段手中的标股，您想知道的一切都在股动乾坤。哎呀，你动作你感觉都笑了没有？